Water。打到目前，我觉得 Water 蛮凯的。对，對他不是看他名字这样水水的，對他其实蛮刚的。不管是刚刚的法拉还是现在的元，你记得李小龙说过一句话吗 ？Be Water, my friend。说你要算像水一样，哦、oh, ，对对对，也能软，可以，这就是能屈能伸，有没有？能伸能缩，他是应该是李小龙的。你们现在你还要吹多久？能伸能缩是怎么样？到底还要怎么样？能硬能软，自爆落地，没事啊，自己哎哎，不要想骗我，这绝对是失误，这个应该100%，不小心按到 Q 吧？他到底想吸谁？自爆落地，没事啊，自己哎哎。这边赶快保护哦！这个感觉 ，Kibri 的枪就是针对这路修，毕竟路修就是三零三一个很重要兵。哦，一枪，温顿直接半血血线直接拉掉，但是这边是直接被掉。哎，卡住了，卡住了，回去有直接一个锁血。第一把这边全程都盯着 Kibri 在打，哇，这枪不够，再打，哇 ，E2B 再打，这边一人换两人可以了吧？这个签的啦，签的啦，刚刚那个就真的是卡比的打法。对对对。因为他知道队友给资源，我又回来马上又带掉 E2B，这个太帅了吧、欸！可是他站这里，我就觉得过分。对，带掉是他从那边过来。对，我跟你讲，这就是牺牲自己。他打到路修就有一定好处，对方拉打跟追击速度就会变慢。是，那我利用我反这一波反闪回来的人数优势，慢慢把你打回来。方的一个 water， 对，双方哇，这个 SYC 其实还不错。哎、欸，又来一次，没打到。哎、欸，他真的马上被针对，你不要这样勾好不好？欸、真的是蓝坡哎、欸，真的是他是蓝坡，这不行。这个第一次你还可以拉远，第二次我觉得过分了，不行了。路途现在一直被这个骚扰着。这个场地你记得吗？当初在明星赛的时候 ，Gary 就是50杯配一夺命，你在这个场地直接驱掉对方5个夺命。好，这个泡虎直接把 back wall 打掉了。你说这个吗？哇，马上直接打我脸，直接泡四枪给我看。哎、欸，哇，这个 Gary 不给我面子没有关系，这不能夸。对，因为毕竟阴波屏障要拍起来的时候要跳起来着地，在空中的时候就被击杀掉了，所以整个能量都没了。这是玩路修玩家最讨厌的事情。为什么和尚大典就是手张开就开了，直接开就开，然后路修好，没有。而且路修还要像灌篮一样跳起来，他为什么不能直接这样就好？他跟莱哈特都一样，都是我一定要碰到地板，然后只要我一直被持续击飞，我就在那边越弹越高。所以这时候我们要跟我的绝夫大家讲，那莱哈特就在那边，是不是那个音波屏障以后可以改这样？这样就这么厉害的吗？他不是滑一半，然后就哎、欸，而且有我跟你讲物理定律啊，因为他是用音乐给你制造出那个屏障，所以他要把那音量打在地板上，地板是可以做出最强大、最范围最大的一个传导性，30公尺范围内全部人都可以就地板传导震动给予盾牌。我看你的表情呢，你刚刚想说来，我就静静的看着你装逼。我觉得他刚刚那个可以啦。对啊 ，Kavery 他现在的能量也是100%哦，还是高能女坦。有这边的话，两倍绿坦做一下对位，但是等下引力弹来比较快，是 Kibri 这方自爆机甲先过来拖延一下时间，把你压到外面去，避击放对方蓝银的盾之后，第一把要去补枪，但第二次 Kibri 走位到了，哇，这个真的是失误了，对，这个失误很大，他从侧翼一个像蓝波一样直接下去，他能量刚好100，他可以用引力弹吸，他的想法可能是这样，但是他没有想到他掉血掉得更快，而且对方先手已经把自己的队，我刚才想要夸一下 OG， Global Esports 他们居然有办法拉退到这么远，对，就变成他们队友都跑光了，他才冲出来，他抢皇冠说，哎、欸，你们怎么都走了？对啊，我不是说我引力弹好了，对，可能沟通上有问题，对，我觉得沟通有问题，可能有一点点影响，毕竟他们都是韩国选手配上一位。美国选手，美国选手，后面刚刚他们最后对话是那个什么吸什么，然后直接讲说 why do it， 然后不是他刚刚说哎、欸、可以吸吗？吸吧，然后他就跳出来去吸，结果吸吧，然后再吸，他叫他吸吧，结果是他是北美，他也听不懂这一句是不是？啊，这个会误会大概只有讲中文的，只有我会误会是不是？对，吸吧，好，我吸了，好吸了，然后就说，然后就直接你不叫我吸吗？对。小林已经先行有陷阱了，你想换家直接踩爆你？对。恭喜发财！然后，发财又不见了。哇，直接狙三个，灵魂卡在门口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路修速度太快了，直接跟着迅疾的嘛。对。哎，哦哦。
个真的，我不知道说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好痛，是直接上三楼，三秒直接进攻，全部人直接抱团再冲下去，影弹直接隔墙一击逼出对方的一个超凡路线，然后第一把在后面，正面星星在卡，可是没有夹在里面，就像三明治一样，好吃好吃，但是没有伤害，直接星星再乱拍一通 AT， 再次乱阵，全部人只能被迫往三楼拉回来，星再把你打回去，我就在把你关在里面，在这个里面的人慢慢的是被消血之后，小林一个火箭连加往里面狂挥打穿，这里面真是大肠包小肠、欸，真的超大，在里面包来包去，而且我这画面最好像是 AT。下面打完跳上去，再把你打进去，真的。下面拍一拍，想说好，那我往后退嘛。上面我又来了、啊，一个人在打桌球的概念，对，打到对面去还要自己去接这样子。大家开始刷 2CB， 一排，这都没打下来，笑死。哦，哎，又睡一个，睡，再赌一波。对，我有个大胆的想法。哇，这两个赌口，我的天，打星海了是不是？小狗想要穿进去看，结果两个狂战士卡在路口。下一波，下一波。哇，很凶哎！这个女坦，那个一夫当关往前压。她是女的。嗯。好啦好啦，对不起嘛，帮我拿什么？一母当关。一母当。一母当好怪怪的。这很漂亮，哇，很漂亮。贝特这个漏身，这个自己开盾去挡这个自爆的范围，打得很好。但是 BK 还没结束 ，It's my turn。还没。他要偷车，他要摸车。哎。啊，在干嘛？兄弟，避开！被看到！被看到！我知道你要做点什么，但是你这样子换机甲，我不能等。马公仔摸两个，有人碰到车吗？这个、有他们，我直接压过来！这个膨胀，原来这边是个抓棒，都是陷阱，一声 trap。哇，这个膨胀不妥啊！来得及返场吗？我们太这个来不及了，元素直接崩炸，原本看在眼前的胜利希望，却被这个切牙给打回了返场。马公仔的关键摸了两个人头啊！哇，这个要看回放，哎，这个真的要看回放，以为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对，这边换钢球也是直接被秒掉，车再往前。Oh my god！ 这是大意失荆州，哎，这个已经死。不止青州了，整个亚洲都死掉了。我们整个亚洲是不是？对对，这边，因为我们刚刚就看 BK 在后面，不知道在冲啊。我猜不到还冲了。那打，他自爆也没交，拿来换机甲了。我们有一个名词，就是刚刚我们看到 BK 在侧边，是从头到尾在装神仙。当有没有人看得到他，不知道在干嘛。看起来三个选项，第一个偷推车，第二个就是撑 overtime， 第三个就是丢从背后丢自爆。结果他通通没做，他就这样绕过去了。结果这边打赢了，什么意思？他飞过去的同时是两至三个人在看他。对，所以正面就有三个人被五个人揍，所以芒果仔一个，直接杀了两个人，然后就直接正面就崩了。没有带到画面，真的太可惜。没有，我刚刚的，我跟你讲，没有，因为 OB 跟我们一样，我们都在怀疑 B 开到底想干嘛 ？B 开到底在干嘛？对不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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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？结果芒果仔说：“等下，请把我的镜头还给我。”两，我刚看是两二三嘛，二到三名，对对对，在看 B 看众神仙飞过去，对对对，三个人像那咱俩二一样，对。你在干嘛？然后喝完的时候，正面死光光，然后转头一看，哎，我的正面怎么死光光？我跟你讲，那昂诺一定气死。那昂诺都乖乖待在车上，然后他们就说去全家的被摸掉两颗头的时候，然后那昂诺一定气死。什么？在干什么？我这边，哎，我这边抓了一个机甲，赢了 ，nice， 我是假西。你完全把旁白全部讲出来，直接受不了。差不多，他刚刚这样子啊。哎，和尚位在哪里？和尚在刚出门的地方，还在正面，看绿色点点，中间那边。对，而且哦 ，force 是有点从后面想往前撞。force 想往前撞，对对对，看前面，看那个莱茵，拍倒了，对，然后莱茵往回撞，对对，防守方的莱茵没做事，躺分仔，所以对不起 ，AT 是你 AT 的那地恋级把前压两人直接拍倒，芒果仔摸掉两个之后，芒果仔有大学，芒果仔直接开到带 AT 直接冲过来碰点，那所以 VK 在后面干嘛？但是 Angel 这边看到。有看到了，这边直接还是要架吗？哇，直接拉起来，不让你踩那个传送门，传送门在眼前演，让大家看着他那个传送门眼睁睁的被，哦有，哇，回头打了两件，有最后关键刀过来，犬刀关键刀过来，犬最后关键刀过来，犬哇，这拳直接让你再叫啊，对，上去害，然后你们俩就一起下，对，哇，和尚的枪线给超足，对。他被 Persia， 我怎么突然变成别的游戏了？空中拔刀，小空拔刀丢掉了，丢掉了。再飞龙飞，哇！再回来有够秀 ，Oh my god！
这样很浮夸哎、欸！我刚刚不该嘴他的，他生气了。哇，反而 B G 倒了。对，可是这个推好可怕、啊。看一下帕蒂放在这边乱战中，除了开传送门之外，他还在干嘛？哇，好凶！我有伤害的，别开玩笑。不要开玩笑。对，再丢一个球。迪法很痛，不是迪法，真心妹塔很痛的、啊。再丢一个。往前传过去打架，你有看过？哦，有再传回来。可以再传过去，哎、欸欸欸欸，下去了，再见。